爸，今天中午你想吃什么？我今天中午不在家吃了，我上邻村去吃席去。那你不带我去吗？你这么能吃，你在骑楼才把人骑出个好歹来，快别去了。不就是上回人家结婚我自个儿吃了2桌吗？至于吗？哼！不带就不带，我自个儿吃。那你自己在家吃吧，我走了。哎，哼哼，这饿着肚子也追不上他们呀，上河里看去。哎，老头吃好吃的去了，哼，自个吃。哎呀，吃饱了，还是想老头。哎。爸，你搞些啥？俺王叔跟王婶吵架了。为什么？这不是猪肉涨价了吗？俺王叔把这个猪给杀了。然后呢？然后俺王婶就生气了，因为猪肉降价了。那关你啥事啊？然后我就把他猪肉全买了，在这里。哦。他就不生气了。等会儿我给你做好吃的去啊，爸。好。爸，吃饭了。好，吃饭。来。我吃饱了哈，谁吃多谁刷锅。没吃饱还得刷锅，哎！啊，天热了，戴个帽子哈。哎，这生菜袋不吃都烂了。我不喜欢绿色。你得荤素搭配着吃，光吃肉不行。荤素搭配，有了。吃吧。哈，真是以后啥什么都吃到了。我还吃的面包呢。荤素搭配，吃饭不累。今天集上火车上便宜卖，我买的火腿儿。这么多都干吃啊？那你说怎么办？哎，我学小摊做一个大浪版的炸火腿儿。行，你看着办吧。爸，快来光顾我小店里。好，老板，你给我来2根。来。好。感觉没吃饱呢。哎呦。